家好，欢迎来到一点一滴小厨房。今天我们来做西宁煎鸡排。我们需要的食材：鸡胸肉、白糖、盐、吉士粉、白糯米酒、鸡蛋、玉米淀粉、普通面粉、柠檬。我介绍一下这个吉士粉吧。也叫卡士达粉，有的人呢也叫蛋奶粉，英文是 custard powder， 超市都可以买到。把鸡胸肉片成大薄片，用刀尖呢剁几刀，断一下筋。我们来腌制一下鸡排，一点点盐。白糯米酒，按摩一下。我们来调一个糊，2颗全蛋，打散。2种面粉加进来。面粉多，玉米淀粉少，大概的比例是7比3。大家看一下它的这个粘稠度，活到这种状态就可以了。加一点油进来，什么油都可以。我们来调一个料汁儿，吉士粉，用一点温水把它调匀，加一些白糖，一点点盐。半个柠檬汁，调好以后呢，可以尝一下，以酸甜平衡为标准，盐达到一点点抵口的作用。鸡排先裹上薄薄一层的玉米淀粉。裹上我们刚才调的糊，用手感觉一下有温度了以后，我们倒油进来，油稍微多一些，半煎半炸。这时候把鸡排加进来，这时候可以调小火。2面都是金黄色，差不多就熟了，我们就可以捞出来了，放到盘子里。所以我们在前面呢片这个大薄片的时候不能太厚，这样才容易熟。加一点底油进来，我这个锅里本来就有点油，所以我加一点点就好了。把刚才调的料汁儿倒进来，保持小火炒制一会儿。这时候比较粘稠了，可以关火就好了。浇到鸡排上。我们的西宁软煎鸡就做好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打开旁边的小铃铛，这样你才不会错过每一期的视频更新。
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